为了纪念噶玛兰族加利丸战役140周年，噶玛兰族人举办宜兰文化巡礼活动，带着族人重踏南洋土地。族人从花莲新城出发，第一站在南澳乡罗大村侵略开路纪念碑，随后拜访留柳社族人，最后来到东山河口进行祭拜仪式，告诉祖先他们又回到噶玛兰族的故乡。Sakiraya 瀑布湾战役今年也适逢140周年，噶玛兰族人带着盟友族群Sakiraya族及年轻族人，一同追溯族群历史及祖先生活传统领域。那么，基于Sakiraya过去几十年来跟Sakiraya族的这种关系，友好的关系，所以我们今天呢，主要是来陪同噶玛兰族来到宜兰。那同时呢，也借由这个机会，我们来学习，来了解噶玛兰族过去在宜兰的这个生活的状况。觉得就是除了对自己族群的历史会有更了解之外，族群的事物会更了解，然后会更想要去参与。根据原民会今年3月数据，噶玛兰族的人口约1466人，大多预计在花东地区。而他们接下来的行程，除了参访遗址跟纪念馆外，还会前往宜兰县史馆，回顾噶玛兰族复民30周年展览，讨论噶玛兰族的族群身份、权益与文化传承等议题。远志新闻胡顺物流宜兰南澳吴杰采访报道。